好，欢迎收看本期《我是大医生》。现在很多的家长非常的揪心嘛，呼吸道疾病，现在这段时间很多的小朋友都中招，包括我身边有一些大朋友也中招了。所以今天我们来集中解决一下，在网上征集了一些大家询问比较多的问题，比如说发烧不要急，一招就能退；咳嗽分类型，拔罐止咳很靠谱；还有通畅、水泥封鼻这几个穴位要记住，增强体质，包治百病。哇，感觉好实用哎！今天我们请来的专家可是带着大招来的。所以呢，马上请出今天做客《我是大医生》医生梦之队的新成员，我们欢迎北京中医药大学东直门医院针灸科主任医师赵吉平，掌声欢迎！欢迎，赵老师好。这一波感冒哈，来势汹汹啊，患病的人特别多。我门诊的病人也是好像一家半家子的全得，我们家也一样。在这种情况下该怎么办呢？从我作为一个针灸医生的角度来讲，去接受针灸的治疗。如果说症状不太严重，我在家里边能不能解决哈？那就像拔罐呐、刮痧呀这些也是可以推荐给大家的，是能够缩短疗程，症状减轻的也最明显哈。如果能够知道一些方法，在家里面进行医治的话，其实还减少了在医院交叉感染的这种发生的可能性。没错，赵老师在家里帮助自己和孩子都已经度过了这一波感冒了。那么今天的节目当中，希望这些大招也可以帮到您。今冬发烧，无汗居多，如何一招退烧？咱们这一次的这些上呼吸道感染发热，是不是都是以这种无汗的发热为主呢？在您的好像还真是。这次我们是在隆冬季节了，进入大雪时节了。今年有没有觉得夏天特别热，冬天开头的时候好像是突然之间就特别冷，寒邪特别重。那么就寒邪很重的时候，我们胃气郁闭的、腠理郁闭的就更重。所以说这一次确确实实，大部分的都是高热，汗出很少。这跟冬季跟风寒之邪的特点相关，我推荐给大家使，尤其是在家里的时候，我们这一辈小孩子也特别多，那我们就可以用刮痧的办法，其实非常有效。如果是这种无汗的发热，在什么经络上进行刮痧，包括怎么样的操作手法，我们就让金医生跟悠悠一块学一学，好不好？好，来，刮刮刮刮刮刮，无汗型发烧，刮这里辅助退烧。我们用这个刮痧的办法来疏散、疏解风邪。哇，这穴位都是3D 的。其实大家记住哈，刮痧驱热，前臂在前臂的外侧有3条线。第一条呢和虎口对着的这条线是手阳明大肠经。第2条线就是我们在外侧的中间的这条线，手少阳三焦经。也就是说，在前臂的这一段是重要的。刮痧嘛，一般来说我们还是按线、按部位、成片儿的来做。手阳明大肠经怎么走呢？它是从第2指的末端，沿着我们前臂的外侧的前缘这样往上走的。这一条经的穴位驱热的作用更强，让它有一个比较舒适的、完全放松的状态，肌肉不要紧张。真正的在做的时候要注意的一个什么力度，还有一个深度。刚才我们一直在强调，它是病邪在皮凑之间啊。那这时候我们刮的就应该偏浅。简单来说就是皮肤和肌肉层。再有一个，看我的一个角度，那90度我在刮的时候，觉着力量相对来说就偏大。那如果说呢，我跟皮肤变成30度，或者变成45度。你就感觉到比较舒服，哎，大家看，比较清浅的刺激，让它有一个习惯适应了，循序渐进。看到皮肤上已经有一些颜色的改变了，有改变了哈。你要是很熟练了，那我有一个大长度的这么一下，从腕部到肘部一下子刮过来。那要刮多长时间呢？通常？一个是时间，还有一个关键是要看它皮肤的变化啊。如果说我力度比较轻柔，我可以时间稍微长一点。但是如果说力量比较大，像它现在头红的特别厉害了哈，这样的时间就可以短一点，是要让它皮肤先有潮红变到出痧。疼倒不疼，感觉有点发烫了，发热了。对，我们最终还可以呢，我们再按2个穴位，一个是曲池穴，大家很熟悉的曲池穴啊，再就是
合谷穴。嗯弯的时候，我们大家看，这是肘横纹过来，就在肘横纹的纹头来找，非常简单，是吧？好的。虎口穴也好找啊，老百姓都知道虎口。在我刮潮红了变出痧了之后呢，我们再点按这个穴，让它有感觉，是吧？点按多长时间呢？一个穴位1到2分钟。曲池穴和合谷穴就类似于咱们这个西药说的这种解热镇痛剂一样的这个作用，它有非常特殊的能够清热的作用啊。对。那这种刮痧一天需要刮几次呢？对，如果你刮痧潮红了、出痧了，一天顶多刮1次，最多刮1次啊。冬季寒邪来临，感冒发烧频发，对于情况不重的无汗型发烧，我们可以通过刮痧和刺激穴位辅助退烧。首先，顺着食指往上找到手阳明大肠经，用刮痧板斜着45度，即从手腕刮到手肘，持续2至3分钟，皮肤微微发红出痧即可。然后点按曲池穴和合谷穴，每个穴位各1到2分钟即可，每天1次，可以辅助解热镇痛，缓解发热症状。其实现在线上问诊非常的方便，如果有一些拿不准的症状，其实在手机上也可以操作。打开京东 APP 搜索问医生之后，你会看到这样的一个界面，直接就可以在这个界面上看到有小儿发热、咳嗽、流感、肺炎门诊，直接有这一栏，点击进去之后，把您的症状去跟医生进行交流，支持图文、电话、视频很多的交流方式，然后直接可以在线上就能够买药。然后有专门的快递员送药上门，非常的方便。如果您出现了流感的症状，且在家里采取了一些措施，也吃了药了，但是症状没有减轻，反而加重，而且超过72小时不退烧的话，一定要及时的去咨询医生，寻求医生的帮助。冬季感冒咳嗽，止咳中成药怎么选？其实我本身啊，就是有一些小的困惑。你看现在很多止咳的中药都是成药，我们中医又讲求辩证，我怎么去辩证的选择哪些药该吃，哪些药不能吃呢？比如说鲜竹沥啊、苏热清啊、止咳糖浆啊，就是所有的这些药物。枇杷露。对，先看看咳白痰应该用一些什么样的药物。咳白痰白跟寒邪密切相关，所以说多数属于风寒咳嗽的啊。比如说咳白痰，那你就可以吃通宣理肺。起到的就可以有解表啊、散寒呀、宣肺的化痰的作用。这个咳黄痰，它就是偏于热、风热咳嗽的。复方鲜竹沥水也是比较经典的，也是比较经典。来，竹沥是什么？是竹子烘烤之后流出来这水，所以说它比较经典的是能够清热化痰的作用非常的突出。干咳无痰或者少痰的时候，我们就认为它是一种风燥的咳嗽，或者说肺阴虚的咳嗽。干咳无痰的呢，就应该养肺阴有肾经了。对，养阴清肺，药物的名字已经能理解了。养阴风燥，体内的津伤液不足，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通过养肺阴的办法，来达到一个润肺止咳的作用。这些药物呢，现在有各种剂型啊，都没有问题的。可能很多人他在咳嗽或者是有痰的时候，他可能会选择，比如说比较天然的这种吃梨呀、喝梨水啊，有不适合的人吗？那梨本身是一个什么作用呢？它是生津的，是偏于清热的。基于这一点来说，那你3种情况更适合哪一个呢？这个可以，这个也可以，但是唯独不太适合风寒的咳嗽，因为它本身是偏凉性的。所以辩证很重要。那么如果这个风寒和风热搞错了，要用反了的话，会加重症状吗？药物的话，一定是会的。选错药，越吃越咳。冬季咳嗽选药指南，赶快拍照保存这张图。刚刚我们区分了一下咳嗽的类型哈，也跟大家特别细致的帮助大家去判断了不同的咳嗽类型对应的是不同的药物。那欢迎大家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然后输入咳嗽2个字，获得刚刚所有知识点的总结。咳白痰适合使用通宣理肺丸，咳黄痰适合使用鲜竹沥液，干咳无痰适合养阴清肺丸。接下来，大医生带来缓解一切咳嗽的止咳妙招，不用辩证，只要咳嗽就可以用它。今天除了跟大家介绍一些止咳的药物之外啊，还有一个止咳的方法是什么呢？什么？
还藏着一个，就是拔罐。这样拔罐缓解所有类型的咳嗽。拔罐是很享受的事情哈，就是老百姓所说的拔火罐，这是用火罐火源来吸上来，这样有一定的危险性。它就可以用家里边比较，现在市面上很多这种真空罐，相对来说比较的安全一点，是不是就是咱们说的气罐？对，可以讲。对于刚才我们讲到的咳嗽来说，还是要推荐给大家2个部位，这个部位上背部啊，那么这一片呢跟我们的肺关系非常的密切，大椎呀、风门呐、肺腧啊这些穴位是大椎穴。它在低头的时候哈，隆起的最高点的这个穴是第7颈椎的棘突，它下边直下凹陷的地方就是，也是去热清热非常好的一个穴位。再看风门和肺腧，低头的时候最高点是第7颈椎，接着往下摸，那第一个高点就是第1胸椎，再往下摸又一个高点，对吧？这是第2胸椎，在第2胸椎棘突之下凹陷的地方再盘开1.5寸，这就是风门啊。那么再往下一节就是肺腧所在的地方。有人说了，我摸不着，因为我们用的是拔罐，就这一片，范围稍微大一些也可以啊。总之来说，这一片是非常重要的啊。用流罐的办法，流罐的话，我们一般来说5到10分钟，拔上去之后以什么维度？会让他感觉我有力量，但是又不是很疼，这样就比较合适了。其实好简单操作啊，把这个装置好了，然后就可以看见了哈，开始在吸起来了，吸起来了。你现在感觉力量怎么样呢？我觉得还可以再大一点。你看啊，就是不同的人哈，或者说皮肤脂肪的厚度不一样，我们需要的这个吸力不同。我也提醒大家，吸力不要太大了啊。好，我们这么一拔就留在那儿了，就是咱们说的流罐。那你说留几分钟呢？一般5到10分钟。再一个呢，它是透亮的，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发红发紫是没有问题的。如果病人觉得哎呀，我现在背上怎么好疼好痒，你就得看一看，别起泡了。风热的咳嗽，它容易更红；风寒的咳嗽的容易偏紫。那风热的更容易出痧，风寒的呢相对来说它就慢啊，有这么一个区别。那么同时呢，在前边还有一个，如果嗓子中咳总是咽喉不舒服，天突穴，就人体的正中线向上，从下往上摸到一下到这坑里边，是锁骨中间稍微往上一点点的坑，就是咱们西医说的胸骨上窝的位置。胸骨上窝，你在拔的过程当中要多问，不能光靠着你的判断了啊。起来了，现在有劲儿了吗？可以了，可以了，大小可以了吧？哎，好。还有个穴位叫尺泽啊，尺泽穴就是我们曲肘的时候来做一下啊，在曲肘的时候，这儿摸到一条肌腱，正当中叫拱耳头肌腱，在它的外侧大拇指这一侧凹陷的地儿。有个穴位是尺泽凹陷的地儿啊，这个穴位治疗咳嗽啊、化痰啊也是非常好的啊。天突加上尺泽，我们记住这几个地儿哈，咱可以演示一下。对，这时候就选择一个比较小的罐儿，对，这红的好快哎，对，好舒服啊，好舒服啊。那李老师有什么感觉？采访一下，除了冷以外有什么感觉？我感觉罐儿一卸掉，肌肉都轻松了。确实很多病人咳嗽的时候拔完了之后，即刻的，比如说1、2个小时之内症状就得到缓解，这种情况很多的。不用辩证，冬季只要咳嗽就可以用拔罐的方法缓解。首先，在上背部找到大椎穴、风门穴和肺腧穴。在上胸部找到位于锁骨中间的天突穴，再找到肘横纹外侧的尺泽穴，在这5个部位拔罐5至10分钟，皮肤发红即可，这样就可以辅助止咳了。那下面解决的问题就是水泥封鼻的问题哈。关于鼻子有一个冷知识，这个冷知识非常的有趣。我们先看一下鼻子内部的结构。我们每个人鼻腔内部有一个结构叫做下鼻甲。下鼻甲的黏膜当中富含有血管，它会通过调回血管充血程度来控制鼻腔内空气的阻力。正常人很少同时2个鼻孔是同时通气的，它总是一个鼻孔一个鼻孔交替进行，其实就是为了让我们这个鼻甲黏膜有一个适当的休息。但是如果一个人出现了感冒这种上呼吸道的感染，它为什么会出现鼻塞呢？我们先看一下。
对，是什么东西堵住了？我也很好奇，它不完全是鼻涕。我们先看一下鼻子的通气。这现在是正常的吗？哦，这很通气。对。 正常情况下，这个不充血的一侧的鼻腔是可以通气的。但是当一个人感冒的时候，由于鼻腔黏膜过度的充血，再加上局部的水肿、一些分泌物的增多，就会堵塞到一侧的鼻腔。我们看一下，这个气球代表的就是鼻腔当中的血管啊。如果这个血管充血过度的话，它就会导致一侧鼻腔间隙出现狭窄，从而引起了这个鼻塞的发生。但说到堵鼻子，大家有什么自己的缓解的小妙招吗？我听说搓尾巴骨能够缓解鼻塞的。真的假的？我觉得我这个更靠谱，就是涂那个红霉素软膏，或者是洗热水澡。我就翻个个儿，不是这么躺着，这边我就翻个个儿。哎，我们两个这个没有成本，但真正就是缓解这种堵鼻子的症状，赵老师有没有什么真的有效的方法？我们几个这有靠谱的吗？最简单、最有效的，及时就能起效的，就是要把握好鼻子周边的几个穴位。感冒鼻塞怎么办？快使用7点通鼻法。比如说，大家都知道哈，说迎香这个穴位的名字怎么来的？鼻子通气儿了，就闻到香味儿了。对，所以说这样的一个位置刺激它的话，最主要的作用就是通鼻窍。那迎香在哪儿呢？我们知道哈，这是咱们的鼻子，这叫鼻唇沟，对不对？然后鼻唇下边这个鼓起的，这叫鼻翼。我们找鼻翼的中点和鼻唇沟相交的这个地方，这就是迎香穴。迎香穴，按揉迎香穴就可以。通鼻窍很多人呢说，哎，几分钟之后确实鼻子通气了。有人说我这个刺激量觉得不够，我们可以按上迎香，还是在这鼻唇沟里边，像鼻梁的差不多一半的位置鼻唇沟一半的位置在这地儿找上迎香。你摸一摸的话，上迎香和迎香相比，是不是上边肉皮更薄？稍微用一样的力度的话，刺激更强。那么接着再往上找，就到哪儿了？我们说鼻根，鼻根部是吧？额头和鼻子的相交的这地方，鼻根部内眼角连起来的水平线上，你再来摸，是不是这地方皮肉更薄？我稍微用力一下按揉的话，一下子说，哎呀，病人讲了，我那鼻窍的深处通气儿了。那么再往上看，就是我们特别熟悉的印堂穴，两眉之间正中线上的印堂穴还有这个作用，对不对？那说除了鼻子周边的，还有没有在上边呢？我们还接着按中线往上走，入发际1寸，1寸多少？大概大拇指横指这么一个距离那叫上星穴，上边的上，星星的星，上星穴。所以在这个穴位，有时候你敲敲打打，你感觉这全脑门都是清亮的。我们在这地方针刺，或者说我在这儿做刮痧的时候，沿着这条线，病人就觉着，哎，你怎么治我的脑门子，我的鼻子也通气儿了？从这样的几个点上，大家就能够了解到，我们针对鼻塞。马上就让它通鼻窍的话，这个部位是最快的。对，正好在鼻子周围减少水肿分泌液的分泌，对，同时减少一些充血的发生。迎香、上迎香，然后鼻根，然后上星这几个穴位。然后如果大家没有记住的话，拿出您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然后输入鼻塞2个字就可以获得刚刚我们讲到的这几个头面部的穴位，怎么找、怎么取穴、怎么按摩都写得很清楚。悠悠，你好点吗？我觉得这个太好了，就是刚摁的时候，就是有一点那个酸酸胀胀的，有点疼。但是现在就是因为我这几天一直鼻子不通气儿，我觉得听得出来，还是挺明显的，就是还是有效果的。现在起码能有空气进去了，感觉。冬季感冒频发，鼻塞如何缓解？点揉迎香穴、上迎香穴、山根穴、印堂穴、上星穴，刺激这7个点，可以迅速通气，缓解鼻塞。您学会了吗？那么说到这个鼻子的健康那在家里面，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洗鼻子，包括可能有鼻炎的人会有喷雾剂。那我不知道金医生今天在现场给我们带来这2样，它的功效是？第一个是生理性海水鼻腔清洗液，它可以通过把我们鼻腔当中的分泌物给它清洗出来，恢复我们鼻腔的通畅，这是一个洗鼻的。然后第2个呢是
康酸莫米松鼻喷雾剂，这一听就是一个含有激素的鼻喷雾剂。这个减少局部的一些炎症和水肿，减少一些局部黏膜的充血，也能够起到缓解鼻塞的作用。因为激素能够有一定的抗炎的作用，对所以可以减少局部炎性细胞的聚集，减少这种水肿。对，那么水肿导致的鼻腔的阻塞呀、通气的困难就能有缓解。但是我必须要提醒大家，这种所有的药物其实都是有一定的副作用的，我们一定要严格按照说明书上的指征去使用。规范用药还是要在医生的指导之下。但是洗鼻子这个事儿，那具体怎么洗？为什么洗鼻子可以帮助我们鼻腔清洁，避免出现一些症状呢？我们请金医生给我们演示一下，好不好？洗鼻剂应该怎么使用呢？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洗鼻剂哈，它有一个长长的、比较圆润的头，身体稍微的前倾，然后我们把这个洗鼻剂的这个尖端呀放在鼻腔里面，然后喷洗。哦，你会发现鼻腔就会得到湿润，然后鼻腔当中的脏东西就会随着被软化，然后脱落下来。这个鼻腔通畅了，当然我们的鼻子通气就可以恢复了。当然，我们还有这个含有激素的喷鼻剂，它怎么使用呢？同样的方法，我们可以把这个帽摘下来以后啊，同样插入到鼻腔内，然后我们给它喷几下，按照说明书的说明。激素的作用啊，就是通过作用在局部啊，使鼻腔局部黏膜的血管啊，它的这个充血得到一些恢复。我们可以看一下，完美。那么通过清理鼻腔的分泌物，然后减少鼻腔黏膜的充血，就可以达到缓解鼻塞的效果了。那刚刚我们说到的这个冬季呼吸道疾病的一些相应的症状，除了可以用赵老师教给我们这些非常实用的小妙招来解决之外，那有必要的时候是需要用药的。如果大家有用药需求，可以来京东买药。没错，有用药需求来京东买药，药多省有多省。打开京东 APP， 搜索京东买药，家庭常备药、慢病用药、儿童用药、肿瘤药、罕见病药等国内外药品均有在售，品类多，价格便宜，品质有保障，还有专业的药师团队为您提供免费线上咨询。京东买药，药多省有多省。那在冬天呢，冷空气不断地刺激着我们的呼吸系统，最常见的症状还是喉咙不适。对呀，当冷空气来袭，我们身体抵抗外界病菌侵袭的能力降低，这个时候病原菌就会更易入侵呼吸道，最先攻击的就是我们的喉咙。三金西瓜霜提醒您，冬季要更关注咽喉问题，提高机体免疫力，更好守护口腔健康。下面这个话题非常的有意思，增强体质，包治百病。这个包不是悠悠喜欢买的包哈，不是买个包就什么病都好了，而是说有药膳包针对不同体质的人群，在这个季节，如果大家希望食补的话，把这个药膳包丢进去的话，就可以事半功倍。我们今天一直在针对冬季的一些呼吸道疾病，那为什么到了冬天这些病就都来了呢？为什么它就比春天呀、夏天要高发呢？我们在这儿还有一个概念叫卫气，营卫之气的啊，卫气营卫的之卫的卫，抵御卫邪就是防卫，就是保卫的。如果说把腠理当成我们的万里长城，卫气呢，可能就是在长城上的卫士、士兵。冬天嘛，大自然是寒气为重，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们人体就更容易感受外邪。那寒邪侵袭人体，特别容易侵袭的一个路径就是呼吸系统，就是我们所说的肺系统。所以呢，就会出现像今天我们提到的什么发热呀、咳嗽啊、鼻塞呀等等的这样一系列的症状。今天我们要针对不同的体质，给出包治百病的2个药膳包。咱们在体质当中，2类人更容易感寒感冒。那一类呢，就是阳气不足的、阳气虚弱的病人；另外一类的病人的就是阴虚、阴精不足的，这么2大类。阳气虚和阴虚。阳气虚就是阳气不足，阳气不足，手脚冰凉，然后怕冷，然后很倦怠，然后脸色煞白。阴虚是不是很干燥？口舌干燥啊，阴虚的人和阳气虚的人在冬天要特别关注。那今天我们就给2款药膳包哈，因为那咱们就先来看看给阴虚的人设计的药膳包，好不好？好，来，口干舌燥阴虚人群做饭加上它，冬天少生病。摆了3种参类的
药物是吧？那第一个呢，这是沙参、太子参和玄参。确确实实呢，这3参配起来，它就有一个比较好的益气，尤其是养阴的作用啊。那沙参在我们中药里边，它是补阴、补精、生精，效果比较突出的，同时也可以补气啊。那这个太子参也是气阴双补的一个药物哈。那这个玄参除了它可以生津之外，有时候也有一点点这种清热的、解毒的这个作用。这3个药物配起来，最主要的特点就是养阴生津。补气，明白。那我们就把这个包叫做3参包。这3种参的配比是什么样的呢？其实，在一般情况下，我们自己在家里用的话，你就可以等份儿就可以了，就是1比1比1，比较安全的剂量是6到10克。6到10克，哎，6克6克6克，或者是10克10克10克就够了。这个3参包呢，也可以根据大家的这样的一个口味的诉求，因为它毕竟它只是一个料包的感觉，大家还可以炖上一些，比如说比较滋阴润燥的一些肉啊，白肉类的，尤其是就是在水里的那种。讲完3参包，我们再来看看第2个包治百病的药包是什么？有请悠悠跟赵老师揭晓一下。手脚冰凉的阳虚人群，冬季专属的防病药膳包。手脚冰凉的阳虚人群，冬季专属的防病药膳包。五指毛桃和玉竹，这个五指毛桃长得特别像树根，然后这个玉竹呢又长得特别像一个大的姜片儿。根据形你都能猜出它的作用来，是吧？那玉竹白白透透的，所以说它比较常于是生津养阴。生津养阴。这里边是比较特殊的啊，南方也是广东那边多用的，而且有人都叫它广东人参。我们知道人参啊这一类是长在东北的，是吧？人参的作用是以补气为主，那它既然叫做广东人参，你就能理解它的作用是什么了，也是补气，常于补气了。哎，对，所以一个补气，一个是养阴，2味药配起来以补气为主兼补阴，也是一种非常好的搭配。那比如说这个五指毛桃啊，刚才您也说北方比较少见嘛，如果要是选的话，是什么样的五指毛桃比较好呢？我们现在拿到这个品质还是不错的，一个是颜色偏于金黄，那么再有一个从这个根到底粗的好还是细的好，一般咱们都认为又粗又大的好，但是它呢恰恰相反，偏于细的部分可能效果更好啊，所以说这个品质算不错。所以就是颜色呈棕黄色，然后呢比较细的这种保健效果是更好的，闻起来也还蛮香香的哈。2味药的配比是什么样的呢？每天要吃多少克？补气为主的话，这个用量要大一些，这个用量呢要少一点哈，2比3的这样一个比例。就是它占2份，这个呢可以占到3份。假如说我这边用10克，那这边我就可以用到6克左右就够了。作为一种药膳的办法来帮助我们做一个辅助的一种作用的话啊，那么这样一个配比在家里边是可以了的。刚刚说了滋阴的这个3参包呢，大家可以搭配一些白肉。那如果是阳虚的人，建议大家还是吃一些红肉的，补点阳气。然后我们今天给大家炖了一个排骨，就是用刚刚讲到的这个药膳包炖了排骨，要不然尝尝味道。我们今天给大家炖了一个排骨，就是用刚刚讲到的这个药膳包炖了排骨，要不然尝尝味道。哇，这个好香啊！悠悠，你的肉是不是吃不了？来，给你。不要。很清甜。我特别建议像月月应该适当的多喝一点这样的汤，因为主持人往往说话多，容易气虚。容易气虚。对，我是又气虚又阳虚，我确实应该就是多补一补哈。接下来进入到今天的京东健康谣言粉碎机。健康谣言粉碎机，跟不可信的谣言说再见。我是京东健康大医生石璇儿，来自北京大学人民医院眼科。这周我在京东健康辟谣挑战答题排行榜看到大家都关注的一个健康问题：糖尿病严重的话会导致失明。这是真的。
糖尿病真的很严重的话，的确可能导致我们失明。这个呢，就是我们正常的视网膜，我们可以看到有动脉、有静脉血管，这非常漂亮。但是我们要看那个呢，有红色的、黄色的斑驳的这种视网膜，这就是我们糖尿病视网膜病变。我们的眼睛像一个相机，那我们的视网膜就像我们这个相机的底片，如果这个底片破坏了，像这样就会导致我们失明。罪魁祸首就是糖尿病。糖尿病视网膜病变引起来的失明，其实是我们工作年龄人群致盲的首位原因。糖尿病人群会有1.25亿，而随着糖尿病得病时间的延长，至少1/3甚至更多的人都有糖尿病视网膜病变。这个呢，就是我们的眼球，我们的视网膜，其实它是眼球壁的最内层，因为糖尿病呢会损害我们的血管，如果我们的毛细血管慢慢会漏、会堵，我们自己的正常血管堵了，它就会代偿的长新生血管，但是这种血管是不正常的，它就会对这些我们的视网膜有牵拉，会出现出血、增殖，导致我们的视网膜脱离，最终失明。我们知道，我们正常的视力情况下哈，我们要看到这个客厅非常清晰哈，非常漂亮。如果我们的眼睛出问题了呢，看东西就看成这样了，可以表现的事物有点模糊，或者说眼前会有黑影飘，会觉得眼前就像这种黑影在飘动，遮挡你哈。重要的问题是呢，很多人会不以为然，比如年轻人他会觉得我是不是近视加重啊，我是不是用眼过度啊？老年人也许会想，哎呀，可能年龄大了，我就视力就该下降了。其实这都是很大的误区。我们最需要的就是大家在早期的时候去及时的发现这些问题，及时的到医院去做定期的筛查。希望我们大家每个人都关注自己的眼健康，保护好自己的视力。健康知识没误区，健康问题问医生。欢迎大家打开京东健康 APP， 扫描屏幕2维码进入我是大医生互动专区，答题挑战您的健康知识储备。如果您和家人朋友有任何关于眼科方面的健康疑问，请打开京东或京东健康 APP， 搜索石璇就可以向我咨询。我是京东健康大医生石璇，京东健康，看好医生，买好药。今天呢，针对这个冬天高发的呼吸道疾病，我们的赵老师给了很多的中医小妙招，大家不妨在家里遇到情况的时候自己试一试。但还是要提醒大家，如果说有流感的症状了，然后自行服药了，但是3天72小时症状不得缓解且持续高烧，一定要及时就医。所有的知识点都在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当中，拿出您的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2维码来关注一下。我是大医生的微信公众账号，获得本集所有知识点的总结。祝大家冬季平安，谢谢赵老师，谢谢梦之队的各位，下周同一时间我们再见，谢谢大家，拜拜。